娘虽然我就不虽然，反正我在那玩创造，想研究了一下午杀村民，我也是醉了。连小学生都会干的事情，我现在研究了那么久。我可以杀猪人，你要吗？这强迫症严重的，我靠！你要杀猪人，在这坐着，我在这看戏。进入看戏模式。对，进入看戏模式。看着你作死，然后看着你死。等会儿我去把 Twitch 这个。我在 CC 已经开坑村民交易了。我们准备继续建128的 Trading 号。哎，等会儿忘了 Trading 号在眼里边，这 Trading 号有点小 bug。我也不知道为什么 Minecraft 会被 bounce back， 我不知道为什么。就新的进来，他有可能把旁边那个顶出去，有可能，但概率很低。但是这个事情一旦发生就不好了。1.7、1.6没这个问题，这个他妈是1.8新就新冒出来的问题，意外死。毒武王他们1.8绝对改铁轨了，速度不一定改了，但是。你写什么破鸡眼啊，你就说在地狱又建床。嗯，家里那几只羊是谁给 share 的呀？我哪知道，他妈没有草你们去 share 羊，那样看那样的羊看着真的很受不了，有没有？跟狗似的，是不是看起来跟狗似的，是不是？是，怎么看怎么觉得跟炖米长得很像。操你！还有星你黑我，不星我黑你啊！就对对对，就这么回事。嗯，行，好。跟 Frank 一样。嗯。你长得跟那羊似的。行吗？看着。行了吧？嗯，咱高兴了吗？那只要你把床一放下，就开始饶你，然后你一定有又见手残的时候，那就看见你 blue up 了。我就往下挖，是不是？对啊，你一直挖到基岩，然后把底下基岩再破。我靠，那这个 trap 做的有点大，我觉得。我想在主食器破点基岩，虽然挺难的。要挖一个。破基岩有啥用啊？给这搞个小恶作剧，就底下铺上玻璃，黑色玻璃，在你的那个 setting 设置的时候是 moody 的时候，那个黑色玻璃是看不见的。可是没人设 moody 啊。你这个应该基本是在 moody 上的。我这现在绝对不要。你这个绝对不是 bright。绝对他妈是 bright。这这么黑啊？就这样。你看我那多亮啊！显示屏这亮。绝对不是这么黑。显示屏就这么亮。有意见？这不是显示屏的问题，就是显示屏的问题。物品栏不黑。对啊。所以说还是 MC 设置问题。没有，你的故意调200%之类的东西。哪里有？我操，他妈就是。你干嘛可以往上调的？我就是 Alt 翻译直接拉到右边了，不知道是不是 Alt 翻译有。这一看就是。Why is that so？1.8.2 Fix yourself. Oh, it's transparent. Someone definitely clicked the bed there. I swear to God. Nah, not once. Yeah. Not once. Weibo died from this about 20 times. Yeah. Why? He has a lot of lag? Yeah, he got some lag. Why? I don't know why, but he don't get lag on my server. That's strange.GG. I'm so happy that I made a resettable iron farm, not like using the iron titan when it break down. Shut up! The iron tower didn't even exist back then. Yeah, like, I won't even make the decision of who to want it. Hey, 你好.
啊呀、啊，真的有 viewer 哎，没有了，呵呵呵。title 叫 Watcher， 然后再直播 QB Craft。你 title 是什么呀？你 title 是什么呀？哦，你还是上 Watcher 来了。怎么会卡呢？我一点都不卡。也不卡。什么呀？你不是说找着就烧个龙吗？没有啊。哦 ，blaze spawner。对啊。一定要改造，把 blaze spawner 改造好了，那玩意儿经验很多的。就用 impulse。啊，对，就用那个就好。那个就是那个，但是那个略淡，没有那个你不用 impulse 那也行，你就按你自己脑子怎么想的，也不用去看他视频，你就自己怎么想怎么弄就行。我觉得你弄的话应该没问题。我决定从今天开始换 pure BD 卡直播换。为什么呀？让直播变脸花下来。这样最早也是 pure BD craft， 我觉得简直都不敢相信。BD craft 难看。最早的视频全是 pure BD craft。BD craft 难看啊。尤其是有某些东西，你要只要跟子民联系到一块儿就不好看了。我特别不喜欢，尤其是他灵魂沙特别恶心。咱这洞破的有点大，我觉着。那他们那儿的洞这么大？没咱这大。哎，你不能他妈找点理由，我是醉了。咱这洞破太大了。话说 terrain 和 texture 到底有什么区别？这两个哪个不开？ texture 都不开 anime。什么意思啊？texture 估计包括你的物品吧。Should I keep digging?By default, that's BD Craft. Yeah, they're vanilla 3D module pack, model packs. Pretty damn sure. Not really. Oh, BD Craft? Not really.No, 256 will always create some lag. Not... Yeah, your computer, sure, your own... What? You want to try 5.5? Not really. For me, it will be a point for try 5.5. Yeah. I got a pretty big screen. High resolution. Dude, this bedrock hole is massive.Not in everywhere, just everywhere. Or you can say anywhere, whatever. Hey, Bat Rock already go to. Goes in the rack. That's how you use the rack all the way to the wall.
This will probably be our entrance to Nether. Dude, doing anything above Nether is like playing in super flat. Right? What? Doing stuff above Nether is like playing in super flat. Yeah. So yeah. It's great. What did you forget to turn on? Does it matter? Thought you hate swamp. Witchery hot 3? Witchery huts? What? Hmm? What is that? Star Wars. They BD Craft. Star Wars. How big is this hole? I wonder. CTM。最开始有一个 mod 叫 CTM mod， 对，最开始有一个 mod 叫 CTM mod。哦，挺麻烦的。如果你要入坑做材质包的话，建议看一看。哦，不好弄。Oh, do you have obsidian? Yes. Good. Because it's really kind of hard. And annoying. And a pain in the butt. Nether hub.We have another hub here, GG. Hey, what language do you select on your screen? Chinese. Okay. 好吧，那我先去挖点黑曜石。Oh, good salmon. Thank God you didn't turn the trap on. No, the trap worked.怎么回事？
又 trap 之后自己 fall 进去了。哎，咱把这个送刷洗剂村民那段拆了吧。我不喜欢头盔。那个金头盔特别好看。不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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看。哎呀，对不起，手残。我是第三人称，别打我。手残打到你。哎呀，手残了。我也没想歪呀，你想歪了，哇靠，这都能想歪，我醉了。啊对，我说要干什么去了？对，要去探险，就是还没找那个什么。我要去买点黑曜石，你有黑曜石吗？拿个箱子，如果没有就没有。哇，死蛋就用来僵尸身上扔。那其他身上，其他怪物身上跟个crap 似的。上回打凋零我特逗，上一季打凋零我用了一个 Smite 5的金剑。有病啊，哪来 Smite 5金剑？打僵尸掉的。僵尸掉就掉五啊？没有没有，打猪人掉的。确定是掉五吗？对。还是自己合上的。 Smite 5 Unbreaking 3特赞。那他妈这个东西被这种猪人消一下，你会也无所谓。而 Smite 5在这对啊，就上回打凋零用的它，感觉特赞。为什么你直播卡？太卡了，不行！直播加载512的材质，你不做。你直播怎么那么卡呀？我直播加64卡，完全加载。16的材质喽。你看我这个材质打黑曜石看得特清楚。QB 卡出另外一个了。什么呀？ QB 卡出了一个 realistic 的材质。哦，去他大爷的，反正我不会只有过 MC1.5。 我不会用 BD craft 的东西的，太坑爹了。而且 BD craft 人品不好，以前留下来的信用记录不好，黑历史略多，真的黑历史特多。以前 Mass Spam， 以前 Spam 过 Mojang 员工的 Twitter 和 Email， 就是号召大家一块去 Spam， 为了让这个 Research Pack 能进 Xbox。 醉了。挺厉害的。之后再也没喜欢过 PD Craft， 太坑了。想去 Xbox， 你去 spam 人家 Twitter， 就在你的官网上发出一条 notice， 说你们喜欢的就去给他们发一条 Twitter， 我醉了。真是挺醉的。但是也说明一个问题，就是你至少还在关注 BD Craft。 没有，那是很大一个 incident， 我整 Twitter 全都爆炸了。真的，他们都在说我们他妈也是人，你他妈别给我 spam 行不行？你抽给 MC 分配十二 G 那组织怎么样？你会死的，千万不能给分配十二 G。分配越多越不好，最多一 G。8-12G。不要，别分配了。
我给分配十六级，你就分配不了十六级。为什么？因为你的操作系统还要用一点内存。你得多大内存啊？十八。啊？十八。哪来？标榜那么一点点。我靠！优越感没了吧？我靠！优越感肾爆了吧？没有，你那是渣渣，渣渣那叫什么来着？对，渣渣显卡外加渣渣 U。其实 U 还可以。Hello。你好。U 起码是四核八线程的。你那四核八线程，哎。你那没四核八线程，你聊哪去 ？Hello。能在 Chat 里说句话吗？我这才几百美金的电脑。嗯。多一个零还得翻一倍。没那么严重吧？真的，这三百多一点、啊，不可能。骗你！不信，难以置信。你按一倍上最贵的价格，900多，也没贵了。你有购买记录，我能看看吗？你从eBay上就能看见。之后交易别在eBay上。怎么可能不在eBay上走呢？嗯？怎么可能呢？通过eBay上发条拿走之后交易。这人到底是有多小白呀？没有，因为eBay上拍出来的价格已经比我他要成交给我的价格高了。姐呀、啊！啊？还是有约在先的。前面我是当晚上付钱，但是晚上我要付钱的那个女友人标出来更高的价格。我操，这是什么节奏啊？喂 ，what the fuck？ 什么呀？你快瞅一眼这个，我是醉了。吃饭吗？你吃完了？吃完了。吃完了。嗯。你吃完了？我没吃完呢。你没吃呢？没吃呢。吃吗？快吃了！我操，我是醉了。现在走吧，去吃吧。这才是我操，醉。也5点半了，六点多就结束了。One second。这是6点半了啊，北京时间六点。对。Smart Central 吧。对。Look at this。这能干嘛呀、啊、？Bedrock Hole。这很酷。他妈的，窥豹自己破出来。这是我们破的。That's a wither cage. Pretty amazing, huh? Yeah, a wither cage. It's good enough, though. Good enough, I'm sure. Gaffney! What do you want from my sport? Chop that down. Hey, burrito? Stream 到底英文还是中文？中文。Everything?台湾人都会英语的吧？我简直就在扯淡。台湾人都会英语，他妈那帮人都去看 JL 的 stream， 你的 stream 没有那么有人气了。没有，不是所有人都喜欢 JL 的，你要懂吗？他有那么多服务，那么全是屌爆的服务器。对啊，那为什么我？所以说我 stream 没人啊，对吧 ？stream 还有人的，都是直播欧扯的。显然福主的直播没有那么有吸引力。显然我是人品差。看我那还都有 follower。我也有 follower。我那几个 follower 都是我随时直播都会来看的。是吗？你的有那么顶赞吗？没有。看还是我的 follower 比你的顶赞。不是，你开一个前置摄像头。怎么样？确实可以开前摄像头，怎么样开前摄像头？哦，对了，啊、对，开个摄像头。你把你那个 Note 用完了吗？用完还给我。什么呀？就那个小的这个东西，磁铁。哦，我又还给你好了。我那会儿不是叫你要 tutorial 吗？你也不给 tutorial。你自己多好用啊，都这简单。你给我来个 tutorial， 到底怎么用啊？你先把胶粘上，把那大磁铁。说啊，我知道，听见你这个说啊，来做个演示。这玩意怎么做演示啊？就踢到电脑上了。演示。我靠！谁没事帮你弄啊？贴什么呀？这玩意儿，
遮。那个不就直接贴上去就行了吗？不是，它是个磁铁。你这两个粒都能剥了下来吗？啊，那粒儿粘死的呀。对呀、啊。那我那不能用，我那摄像头就有上面那个粒儿那么大。摄像头的眼儿有两个上面那个那么大，所以不行。我看看，你看 iMac 那个大，那大窟窿大的。咱准备升级吧。这算敲完了吧？把炮仗移上来，简直不能忍。移上来，它就不传送到上面。这儿。底下，然后这块弄一个。对呀、啊。Nether Hub。对呀、啊。用大一点 Nether Hub。对、啊，就说现在把炮仗从这儿开始建，炮仗对，从这就是这炮仗底嘛，然后炮仗放在这上面。这样挺好看的。把底和底。五根吗？做一个 reflection， 你每回一做 reflection， 我想 method invoke。没有，都没有在听。I don't have a flint steel。